走るの好きか？嗨，皆さんこんにちは，社长带你看日本。大家好，我是社长刘洋，这是我们频道2024年的第一期影片。社长先在这里祝全球的观众新年快乐 ，Happy New Year， 明けまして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话说每年新年大家一般都是怎么过的呢？是去神社或者是寺庙祈福，还是去百货店抢福袋？对于社长来说啊，每年的新年都有一件必须要做的事情，那就是守在电视机前观看箱根驿传。所谓箱根驿传，是指每年新年期间举办的以大学为单位的多人马拉松接力赛跑活动。前几年有一部叫做《强风吹拂》的动漫在日本大火，讲的就是关于箱根驿传的青春热血故事。昨天社长刚看完今年的箱根驿传，看得我那叫一个心潮澎湃啊，完全被这帮小伙子们的拼搏精神所打动了。而且很巧，今年刚好是箱根驿传的第100回举办。趁此机会呢，社长就跟大家聊一聊日本马拉松的那些事儿。最近这5年，日本的马拉松可以说备受瞩目。先是2018年的东京马拉松，时年26岁的舍勒优太跑出了2个小时06分16秒的成绩，这不仅帮助他拿下了本场比赛的第2名，更是成功打破尘封14年之久的日本男子马拉松的国家纪录。没过2个月，捷报再度从波士顿传来，当时还是政府公职人员，只用业余时间来跑步的川内优辉，在瓢泼大雨、气温极低的恶劣比赛环境之下，成功突围，以2个小时15分钟58秒的成绩拿下了波士顿马拉松的冠军。更精彩的故事发生在同年的另一场大满贯赛事之上，又一位日本选手大破节，他以亮剑姿态拿下了芝加哥马拉松的第3名，而他跑出的2个小时5分50秒的成绩，再次打破了日本男子马拉松的国家纪录。而更让人惊叹的是，从2021年至今，日本已经有80人次跑进2小时10分的大关，这也表明日本马拉松人才济济，不缺后备力量。特别是去年2023年，日本男子和女子的马拉松成绩均排在世界第3，仅次于长跑双雄的埃塞俄比亚和肯尼亚之后。那看到这里，你是不是有些意外？没想到日本人这么能跑。那么到底为什么日本的马拉松如此成绩斐然，如此参与广泛？马拉松这项堪称艰苦的运动，在日本又为什么那么受欢迎？这就要从长跑这项运动在日本的发展说起了。说到日本人爱跑马拉松，那就不得不先给大家详细介绍一下大受日本人喜爱的路跑竞赛项目驿传。驿传在日本指的就是长距离路跑的接力赛，而为什么叫做驿传呢？这就要说到它最初的起源了。关于驿传的记录啊，最早可以追溯到镰仓时代。当时有一种被称为飞脚的职业，专门负责远距离运输信件或物品，相当于古代的快递员。这些快递员当时没有什么交通工具，也没有什么可以代步的牲口，能够依靠的只有自己的双脚，所以呢，个个都练出了飞毛腿。像大阪到东京400多公里的距离啊，普通人要走上2周才能抵达，而这些飞脚呢，3、4天就能跑到。当然，他们并不是全程只靠一个人跑。当时日本的主要道路沿线上，大概每10公里呢就有一个宿场，相当于驿站，飞脚在那里交接货物，然后继续上路。这就是驿传接力跑最初的起源。每10公里接力一次的传统也保留到了今天。日本第一次正式的驿传接力跑比赛举办于1917年，当时日本为了庆祝从京都迁都到东京50周年，读卖新闻的社会部部长提议开展一次从京都到东京的接力跑比赛，在整个东海道共设置了53个站点，以名古屋为界，分为关西和关东2队。参赛者们不分昼夜，在3天内完成了这次约508公里的接力跑。现在在京都的3条大桥和东京的上野不忍池，还能看到写着驿传发祥地的纪念碑。到了2战后，身为战败国的日本，国内士气低迷，民心涣散，政府希望能让意志消沉的国民重新振作起来，于是极力鼓励国民去跑步。大大小小的实业集团也都响应号召，创立隶属于集团的长跑队伍。日本国内也开始了一波创办马拉松赛事的狂潮。
上世纪40、50年代，日本迎来了马拉松盛世。如今享誉国际的福冈国际马拉松和琵琶湖马拉松这2大赛事，就是在1946年和1947年先后创办的，这比西方马拉松的流行还要早30、40年。比如纽约马拉松创办于1970年，伦敦马拉松则要等到1981年才开始第1届赛事。此外，虽然现在东非国家已经彻底称霸马拉松这项运动，但是他们开始跑马拉松，实际上已经是1980年代末、1990年代初的事了。日本的马拉松开始的早，成绩也惊人的好。1965年，世界上最快的11个马拉松成绩中，有10个都是由日本跑者创造的。在1966年，世界上跑马拉松最快的前17人中，有15个是日本人。这种统治力就相当于今天的肯尼亚。悠久的历史传承让马拉松和驿传这2个路跑项目成为了日本人最痴迷的运动之一。如果要问日本人最爱的体育运动，可能会有棒球、足球、游泳、相扑等多个答案。但如果要问日本人最关注的体育赛事，那么真相只有一个，就是我们开篇提到的箱根驿传。如果说日本高中生的青春是甲子园，那么日本大学生的青春就是箱根驿传。虽然前者也是粉丝无数的大型赛事，但是跟箱根驿传比起来，那就完全不是一个量级了。就像我最开始说的，箱根驿传是日本人最重要的新年活动之一，一般都会安排在每年的1月2日至3日这2天。比赛的路线为东京大手町至箱根泸之湖之间的往返跑，全程总长度为217公里，由全日本选拔出来的20所大学分别派出10位选手接力参加，这就等于每名选手需要跑一个半马的距离。能够代表自己的大学站上箱根驿传的起跑线，是无数学生跑者梦寐以求的时刻，被他们视作生涯最闪耀的荣光之一，是一生一次的花火。在这一天，成千上万的观众会涌到赛道两旁，身着自己主队的院校服装，整齐统一地喊着加油口号，见证这些青年跑者在这条最经典的赛道上绽放青春。每次看到这个画面，市长都觉得热血沸腾，感觉自己的青春也回来了。而在电视机前，这场比赛的直播还将得到全日本上下数千万人的关注。有数据显示，箱根驿传在过去10年间的收视率都能接近30%，堪比红白歌会。冬日里一家人围坐在一起，吃着麻薯，预测着比赛结果，就是许多日本人关于欢庆新年的美好回忆之一。可以说，箱根驿传就相当于日本的超级碗，反正肯定比中国的春晚要燃得多。只要咱们吃上一顿热乎的饺子，那就算是过年了。一场比赛的关注度能高到这种程度，可见日本人对跑步这项运动的痴迷。实际上，无论是东京马拉松这样的大满贯赛事，还是箱根驿传这种有着国民热度的比赛，或者是像名古屋女子马拉松这种名扬海外的比赛，在日本国内呢，一直都保持着相当高的关注度。讲到这里，可能很多朋友会问了，日本确实对长跑这项运动有着非常高的热情，但总归热情不能当饭吃啊。这些长跑选手的收入怎么样呢？退役后的生活有没有保障呢？会不会还要去上街卖艺啊？一直生活都感觉都这么窘迫呢？要回答这些问题，那就要从日本长跑选手的运动生涯说起。首先是学生阶段，日本完全没有像中国这样的专业化体校制度。日本的体育特长生呢，也都是跟其他普通学生一样，正常的上小学、中学和大学。不过，日本的大多学校都有完善的体育培养体系，比如日本足球的 J 联赛，他们的童年梯队都是在小学放学后才进行训练的。跑步也是一样，日本从小学到大学都有长跑的社团，保证学生可以在进行长跑训练的同时，文化课的学习也不会被落下。就算以后没有走体育这条路，也是可以正常的去找工作就业的。当然，对于那些长跑成绩优秀的学生，很多呢也会选择继续走体育这条路。这时候承接学校培训体系的就是实业团，他们有些在高中崭露头角后直接进入实业团，更主流的选择是在大学毕业后进入实业团。什么是实业团呢？简单来说，就是由企业成立的专业运动队伍。选手进入实业团后，就会被纳入企业职工体系，在进行全职训练的同时，还能获得不低于日本普通白领的薪资、住房补贴等等，并且还有专职教练和医疗师的帮助。精英选手还有可能踏入奥运会的田径赛场。当跑步生涯结束之后，这些跑者呢还会被安排在企业内的其他岗位，相当于终身制的铁饭碗。
在日本，设有实业团的企业涵盖各行各业，而比赛成绩排名靠前的呢，也都是耳熟能详的大企业，比如本田、斯巴鲁、富士通、日清、养乐多、花王、富士重工、日立物流、JR 东日本等等。而这些实业团的跑者在当地呢，也会非常受欢迎，走在街头会被认出，会被要求合影和签名，享受明星一般的待遇。学校加实业团的模式是日本长跑人才培养的主流模式。在2018年东京马拉松上打破日本全马纪录的舍乐优太，曾是东洋大学的一传名将，他在毕业后就加入了本田实业团。而在东京奥运会上获得第6名的日本马拉松名将大破节，在离开日本赴美训练之前，就是日清实业团的成员。对运动员来说，实业团解决了生计问题，同时也为退役后的职业生涯做铺垫。而对企业来说，也可以借由运动员在跑步赛事中宣传公司的品牌，因此这也是一种双赢的模式。所以，对于很多在读书期间有练长距离项目经验的学生跑者来说，成为一个全职跑者也是一个不错的就业方向。这样好的大环境，放眼世界呢，也找不到第二个。实业团除了不遗余力地支持旗下的跑者，还非常热衷于创办马拉松赛事。日本许多历史悠久的马拉松赛事都是由报社集团创办的。赞助比赛之余，这些报社呢还会刊发比赛手册，对比赛和选手进行大力宣传，打造赛事的品牌。除此之外，其实每年的元旦那天，也就是箱根驿传的前一天，日本还会举办新年驿传。参赛的呢就是各个实业团，为了给自己所在的企业争一口气，竞争也是非常激烈。当然，最能体现实业家们对于日本长跑事业热衷的，还是他们联合提供的巨额突破奖奖金。只要能打破日本马拉松的国家纪录，日本实业团陆上竞技联盟就会提供高达1亿日元的巨额奖赏。这个奖在过去5年里已经发放了3次，但是实业家们还是丝毫不心疼，能再破那就再继续发，重赏之下必有勇夫。想象一下，如果一个全职跑马拉松的选手不仅有稳定的收入，还有舒适的生活条件和训练条件，有受人尊重的社会地位，有诱人的奋斗奖励，甚至还有受到保障的退役后的生活，在这样的环境之下，你还能不专心跑吗？还能不出成绩吗？其实结合社长自己参加了几次半马的经验，社长认为日本马拉松的蓬勃发展还有一个原因，那就是日本人把马拉松当作是一个促进公民社会发展的非常重要的因素。比如东京马拉松的路线就设计得非常好，这条路线能够完整展示东京到底是什么样的地方，有哪些特色，有哪些景点。可能最好的东京一日游的方式就是跑一趟东京马拉松。更重要的是一路都有非常热情的观众，可以说是里3层外3层，不断的在为你加油打气。台湾跑者欧阳靖在《旅跑日本》一书中就写道，日本是个田径国家，他们对跑者非常支持与尊重，常有赛事会见到蔓延整整42.195公里的加油民众，而且不会因交通被影响而有所微词。除了东京、大阪、名古屋这样的大城市举办的大型马拉松赛事之外，日本还有很多地方性城市举办的特色马拉松，经常和当地的美食、土特产结合在一起。比如社长去年7月中旬在长野县小布施参加的变装马拉松，目的就不在于竞速，而是让跑者好好欣赏、好好体验小布施厅的种种魅力，吸引了众多变装爱好者前来参加。我记得当时沿途有大量的补给站，大方的供应各种水果、牛奶、烤香肠、冰淇淋等当地美食，一路能把你投喂到饱。再加上围观加油的当地居民，还有演奏美妙音乐的乐团，这种充满人文情怀的马拉松赛事，让举办者和参加者都能最大程度的从中受益。节目的最后，社长还想请大家猜一下，在日本跑者最多的地方是哪里？或者说跑者最经常在哪里训练？你可能会说是城市里大大小小的公园，又或者是村上春树最喜欢的河边。但其实日本跑者最多的地方就是城市里普通的街道。如果一个城市的街道干净整洁，空气质量优良，大家都相互礼让，乱停乱放现象几乎没有，那在这样的城市里，甚至不用特地去找训练跑步的地方，随时随地就能跑起来。跑者愿不愿意在街道上跑步，这是一个衡量公民社会发展好坏的标准。如果跑者都不敢在普通街道上跑步，那这就不是一个友好的城市。所以综上所述，有历史渊源，有文化背景，有深厚的群众基础，有让人羡慕的社会氛围，日本能被称为最爱马拉松的国家，也就一点也不奇怪了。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本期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评论。
对了，社长还要跟大家预告一下，今年的2月18日，社长将要在京都的马拉松大会上挑战人生的第一个全马，究竟能跑出一个什么样的成绩呢？社长自己也很期待，先定个小目标吧，能顺利完赛就可以。好了，我是社长刘洋，我们下期再见。